袁思成心智坚韧，但当我提到不要想到火，你脑海中是不是依然会有火焰浮现？袁思成何时最惬意？让我猜猜。回到自己最熟悉的环境，四周寂静，你会独自躺在河道上的一条小船上，头枕双臂，此时你便拥有了片刻的安宁。小心烫！少晨，阿爷，小心！说说吧，刚才元清为何有那种举动？你看到了他什么心思？回陛下，是恨。民女看到了浓烈的恨意。对谁的恨？袁思成的恨来自袁思成刚刚伸出手，是看到了记忆中自己心仪的女子。他张开双臂欲抱时，突然冲出2个孩童，口喊阿耶。袁思成方知此女已嫁作他人妇，难怪袁思成如今如此冷酷无情。这么大岁数了，也还未娶妻，倒也在情理之中了。元清啊，他说的可是实情？回陛下，叶平安所言，确实是臣的难言之隐。看来，你确实有辨识人心的本事。若留你性命，让你替他人猜了朕的心思，朕岂不是养庸遗患？然上苍有好生之德，朕倒要看看你能不能先救得下你自己。朕给你1日，明日宵禁前找出真相可活，找不出依旧是死。1日？是，民女一定不负圣恩。退下。是。陛下，此女窥梦之术虽不似传闻中那般神乎其神，但也确实令人惊叹。哼，哪有什么窥梦之术呀？此女机敏且胆识过人，也许是可用之才，能不能活，就看她自己了。腿软，扶一下。你刚在店里编故事的时候，
不还挺巧舌如簧的吗？什么冷酷无情，什么至今未婚。我不过是贪生怕死，想活命而已。袁思成心胸宽广，不会跟我计较这个吧？你如何得知我曾经被火灼伤过？你让我签认罪书时，我看到你手上的疤痕。你方才入殿之前就跟我提及手上水泡的事情，你就是那个时候开始用巫术蛊惑我的。我说了，你心智坚韧，寻常的法子没有办法引你入眠。你这巫术哪儿学的？若这也算巫术，那巫术便无处不在。你衣领上的绣纹穿着并不舒服，可你为何还要穿它？因为你认为它更能彰显身份。毕竟达官显贵们的衣服上都有绣纹，你要融入他们，自然要这样。这也是种巫术，不是吗？大理寺虽然已经勘察过案发之地，但我还是想亲自去一趟。一日很紧，不如我们马上。明日要死的是你，又不是我，我为什么要费心思？正元府外可都是你大理寺的人，没你我压根进不去啊。若你不跟我一起，那我只好时刻跟着你，看看你去哪儿都见了哪些人。毕竟若我明日注定一死，我可是什么话都敢跟圣上说的。袁思成也不想被我拉下水吧？行了，再啰嗦我就扔下你一个人去。既然仵作已经验过尸体，必然能推算出郑伯缺遇害的时辰，而那时我根本不在他府上。巧辩。尸体没有挪动的痕迹，凶手很有可能是突然出现在他身后，趁其不备，一刀割喉。你的话佐证了你行凶之时。敢问袁思成，大理寺都提审过哪些人？车夫、管家，这些人皆可证明当夜你从未离府。那他们的证词是什么？你在害出宵禁入府，府中之人都听到更夫是在害朕报时，你恰巧用这半个时辰，在府中行凶作案。不对，正因为马上要宵禁了，我才匆忙离府归家。回到家后又看了会儿医册，然后被人追杀，又回到了郑不缺府上。怎么算都过了1个时辰，应该是子初才对。说的有模有样啊，因为你根本没走，否则这半个时辰怎么会凭空消失？少了半个时辰，怎么做到的？袁思成可提审过昨夜的更夫？什么审问又何妨？这已改变不了你行凶之时。尊贵的袁思成，你就不能从凶手不是我推一次案吗？文宇，去查一下昨夜案发后的离府之人。是。司城，撤！经查，昨夜离开正元府的有2人，家仆萧全已死在郊外，侍女心儿不知所踪，只知她颈上有块梅花状胎记。这就是案发后逃离正元府的家仆萧全。是，上官。这些线索断了。那个侍女心儿，能找到她吗？若是他真的参与了刺杀郑元，估计下场跟着萧全差不多。若是他侥幸活了下来，此刻估计已经逃出了城。现在已是有证，离宵禁只剩1个时辰了。文宇，你带着管家去核实一下这萧全还有心儿入府前后的情况。是。你跟我来。不如我们趁最后1个时辰去盘问一下打更人。我看不必了，你就好好想想，你那墓碑上该刻什么字吧。
司城，曾轩求见。曾公，这么晚前来，所谓何事啊？司城且看。怎么样，丹溪？有趣吗？很尽兴。我按你的安排，混进正元府1年多，总算取得他的信任。3年前，我看到郑源收到度量贪墨的密信，便连夜给度量传信，让度量知道郑源拿到了他贪污的罪证，成功离间了他，并且特意加重了让郑源失眠的药粉。等你去他的必经之路上引起他的注意后，民女心一夜平安，专医心之隐疾，顺势引导他来找你看病，同时让度量的暗桩发现。郑源被灭口后，如你所料，你成了度量眼中最合适的替罪羊。你可以赎罪了。我按计划变换身份四处散播关于你的谣言，终于引来圣上的召见。圣上宣召！我这替罪羊办得还不错吧？我这假侍女演的也不赖啊。这第一步棋算是下成了，该准备下一步棋了。度量怎么也想不到，郑源还留了个后手，居然写了封举告贪污军饷的告密信，给了他的好友曾轩。由郑源的好友举告度量杀人灭口，才更具说服力。糟了，曾轩不见了！什么？吾左补阙郑源举告户部郎中度量贪墨军饷5000两，吾若身死，必视为度量所灭口。这是哪儿来的？郑公乃左补阙，有执剑之权。得知度量贪墨后，本想上告圣上，谁知道度量先一步找到了郑公试探。郑公察觉度量可能知晓了此事。曾轩，收好这封举告信。你怕度量会杀你？可你毕竟是朝廷命官，他胆子再大。你不了解他的狠辣。多年以前，我做过他的师爷。若我有事，你便将他交给你信任的人。为何现在才拿出来？我一个无权闲官，无法直接见到圣上。又听说抓了个女凶手，更不敢轻易拿出来。我知道你与度量并无利益牵扯，现在此案重新调查，我才敢露面。有人看见你来我这里吗？没有。方才我一出府，便察觉有人跟踪，急忙想法子甩掉了，才敢过来。曾公，跟您说句实话，我不仅与度量没有利益上的牵扯，且私怨颇深。此事，你是找对人了。今夜，你先行在我府上休息，明日一早，我便带你入宫面圣。好，好。我阿娘还在家等我，你不是说我唱完曲就放我回去吗？哎呦，你瞧这小磊叔，我见犹怜，干嘛要走啊？这多煞风景啊！你就让我走吧，我肯定什么都不会说，什么都不会做的。哦，那你走吧。
谢谢观音，谢谢。师爷辛苦了。杜县尉说，这个小丫头就给您慢慢享用。正宫清风俊杰，忠义双全，呼呼还在。莲白一为黑石，刀伤一为霞。凤凰在怒兮，居无山无。同绕于世兮，一盖而相量。我今夜一路跟着曾轩出府，最后一次见到他是在长乐街，都怪我盯梢时被他发现了，让他把我给甩掉了。别急，长乐街以西是李仆射府邸，他怕杜良，不可能去。以南虽是梅相府邸，但他官职低微，很难见到梅相。还有就是袁绍成府邸，谁人不知袁嗣成为父党派，杜良又一向瞧不起出身卑贱之人。若你是曾轩，你会去哪里？他钻进了袁府，所以我们只要在外面等他出来便好。没错。好了，胎记擦干净了。这下好了，他们到处找脖子上有胎记的心啊，可只能到梦里找了。对了，圣上对你态度如何呀？你不知道，今日你面圣时啊，我一直在给你卜卦。姑母，放心吧，在他们眼里，我嘛就是一个被冤枉了的倒霉蛋。谁能想到我才是做局之人？那你还得万分谨慎。如今郑元一死，闹得满城风雨，这城里的百姓对你啊，那是又憎又怕。这第一颗棋既然已经下了，就必须要下到终局。杜良贪墨的那5000两军饷，上面有印记，他一定会找地方熔掉重铸。黑市那里有没有什么消息？你看，老鬼帮我们画了张地图，杜良的熔银厂就在东郊10里山坳处。熔银厂是我们敲定杜良罪证的关键。姑母，你联系鬼叔，安排人手盯住。现在什么时辰了？还有3刻，小姐。我余下的时间不多了。丹心，你身上还有更重要的事，必须赶在宵禁前出城。山林里的机关虽然都已经布好了，但是毕竟要做这么大的事，要不要我陪着丹心一起去？不用，你今晚就负责在袁府外盯梢，看到曾轩出来，立即告诉我。好。啊，对了，袁绍成这个人危险吗？此人心术不正，身上有股邪乎劲儿。邪乎？再邪乎，还邪乎得过你？杜公，曾轩已死，这封信一烧，你便可安心了。有劳袁嗣成替我解决了这个麻烦。之前我对你说的那些话，你没有放在心上吧？下了朝，你我都是生意人，生意人心中自然只有生意。袁嗣成当真爽快，但你所图的，他不止这一间赌坊吧？杜郎中在乎赌坊，肯定也不会是因为齐君山给你的那点分成吧？你在户部身居要职，只要有人想求你办事，便去那赌坊输上一笔银子即可。慎言，那可不是我的赌坊。你还有何所求？一并提出。独木难成林，杜郎中背靠李氏，还望杜郎中日后
多多提携。赌坊给你了，我身边就缺你这样的义子。多谢杜郎中抬爱，不过义子的名分，我就不和齐君山争了吧。不过眼下，郑源的死还是得有个交代。那个元凶叶平安，你怎么看？我虽碍于圣意，不得不与他一起办案，不过也因此行事倒是变得更方便了。他想借更夫去寻找线索，不过被我借故阻止了。此人狡猾，绝不会轻易放弃。依下观看，需斩草除根。少城先行告退。郎主，说，我亲眼所见，袁绍成杀了曾轩。至于叶平安，他今晚见了吴，便没再出来。盯紧他，一丝喘息机会也别给他留。是。郎主，郑源将巫医叶平安接到了府上看病，我们何不让他当替罪羊？你在他走后边留守，其他的交给我。是。郎主，在叶平安离府后跟着他，确保他别遇上任何人。在子出时，再将他赶回镇府，然后秘密保管他行凶。还有，让更夫晚半个时辰前往报海镇。又做噩梦了吧？凝神香用了这么多年，竟也治不好你做噩梦的毛病。又快没了，我得赶紧给你调些新的。我这致幻药粉面生是用完了，姑母改日出城，再采些草药回来吧。平安，你知不知道为何我放着无香平静的日子不过，却放任你带着担心做这么危险的事呢？因为姑母了解我。错，不是了解，是因为那些日子虽然安稳，可我却未曾见你真心的笑过。所以我想，也许只有你真正解开心结，才能自在。计划刚开始，自然思虑的多些，往后都会好起来的。姑母这么担心我啊？可你年轻的时候痴迷巫术，不愿意学医，还自处踪籍，这胆子可不比平安小。所以只有姑母才会支持我这大不韪之举。平安，记住了，圣上那关你必须得过，只有这样，你才能将大不韪变成大可为。遵命。姑母，平安，袁绍成把曾轩给杀了。我整晚都在袁府外蹲守，未曾见到曾轩离开，直到偷听到袁绍成跟人说曾轩的尸首处理了吗？大哥办事你还不放心吗？保管处理得干干净净。辛苦大哥。这才知道曾轩已经遇害。今天就是背，都让他赢。是了。老大，刚收到杜郎中密令，让咱们拖住叶平安。
父，都安排好了。人哪儿找的？有谱吗？信得过。这个郭毅啊是个悍民，一点就炸，到时候闹大了，宵禁之前也平安入不了宫，就死定了。郭毅，好样的！给我走！诸位，我今天就是要替天行道，惩治凶手啊！就是他，咒死了我看病的外甥！还有一件事，军饷马上运抵圣都了，你速派人去容银厂把剩余的银两尽快融好，转移回来。我办事，您放心。你是说，那新一今日有难？那羊掉进了狼群，还能有好吗？你不是还有事吗？该走了。还有比陪你更重要的事吗？天热的我心烦，没心情。那改天，随时。月儿，去找海尚书，告诉他，安心馆有骚乱伤人，梁官当管。是。海公，月儿，你怎么来了？安心馆有人聚众闹事。郎主，这事该公协管，你不好插手吧？民生事大。你去给公谢送口信，我先过去看看。别在这胡闹了！不能走！大家都静一静，大家都冷静冷静。有什么事情啊，尽管跟我讲，我替大家做主，好不好啊？好。这个巫女，她用巫术咒死了别人的外甥。你有人证吗？有啊。人呢？既然没有人证的话，那大家就都散了吧，啊，都散了吧。别动！躲开！躲远点！不要看！叶平安是个祸害，骗大家的钱，害死人家孩子，这事儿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我今天就要为民除害！你，郭毅，这个名字，叶新一呀，我被那个郭毅咬了一口啊！他读点破书，考个破举子又咋的？他也就是个做脚夫的命，我就骂了他一句呀，他突然就像只疯狗一样就咬人呐！癫狂、易怒，有伤人倾向，他有狂躁之症，需先将他安抚下来。郭毅，如果我告诉你，我根本没有伤害那个人外甥，也根本没有见过那人，你信吗？你不能只听一面之词啊！什么一面之词？被你害死了外甥的大哥就在那边！大哥，大哥！这人呢？海公，封建守卫就位。你们要干什么？都给我老实点啊！告诉他们，千万不要轻举妄动。是。此人读过诗书，却当了小妇，同性弱者，对官员缺乏信任。郭毅，你是个举子吧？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？你为了考取功名苦熬多年，可如果今日你因失手误伤了我，也会连累自己。你这么多年的努力，不就白费了吗？白费了如何？当了举子又如何？你根本不知道我吃过什么苦。
圣上登基，天下更新。若碰上伯乐，我就有机会入仕。可我太天真了，我没钱，更没门第，想拜访一个小吏都需要入门礼。我做起了脚夫，他们对我喊打喊骂。可我也是读过诗书礼义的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你心中有怒，所以冲动时你会伤人。我是心中有怒，但我过意，从不伤及无辜，更不后悔。前天夜里，要不是那个人与我争论时辰长短，我根本不会动手跟他打。我不后悔，我不后悔。哎呀，那你现在不就在伤及无辜吗？国爷，孔孟之道，仁义为先，读圣贤书，行君子事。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还像个读书人吗？你本性良善，不要因为面前的困境而误入了歧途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都散了吧。啊，大家散了吧。海尚书，这郭义只是心绪不宁，并非故意伤人，还望海尚书网开一面。叶平安，今天真让我见识到了你这疏导人心的本事。日后海公若有用得到平安的地方，平安一定随叫随到。可以啊，这里比咱们府上还要气派。好，赵玉在，去找人把墙上暗影的东西给我扒下来，换上蜀纹。是。司城，方才安信馆有人带中闹事，但已被叶平安化解了。这肯定是度良那孙子出手了。我们既然上了度良的船，要不要帮他阻拦叶平安，卖个顺水人情？我看不必，他没有证据，待木谷生毕，他便难逃一死。郭义，你刚刚说前夜跟人争论时辰，是怎么回事？那晚怪得很，时辰过得特别慢。慢？从有证到害证，我每日都捡4缸豆子和2个时辰，从未出过差错。可前天夜里，我按和往常一样的快慢抛捡豆子，却捡了5缸，才听到打更。我告诉门房更夫打错了更，在册本上写下做工2个半时辰。你若想弥补今日的过错，需尽快拿来册本。好。平安，册本接着。我是新一叶平安，我要面圣。宵禁已到，1日已结，圣上不会再见你。来人，将此犯拖出去。鼓声未停，木国6百声方节，鼓声未停，今日就未过。那又如何？你不过……圣上金口预言，纵只剩须臾，今日亦未过。你阻我面圣，是要害圣上出尔反尔吗？你。
收进殿吧。事情的经过便是如此。郭仪的册本能够佐证，民女在郑补阙府上被捕时，更夫有意延报了半个时辰，实为子出。验尸也可证明，郑补阙死时是亥时，他被杀时，民女并不在场。还有此物是民女在郑补阙府上搜查时发现的。民女猜郑补阙应该是拿到了户部度郎中贪墨饗银的罪证，才招致的杀身之祸。谁能想到棋局初开，你就用假眼换了真眼？对手歧路难辨，为了自保，那就必须将度量的亲笔密函握在自己手里，将临摹的假密函替换给郑源。可若你拿出这份真的，被别人发现的话，放心吧，我会单独面圣，到时候没有人会知道我跟圣上到底说了什么。哼，这就是你寻来的证据，不堪一用。陛下息怒，你当朕是庸君还是昏君呢？仅凭一封言辞含糊的信，就意图污蔑一位大臣，朕昨日就该赐死你。民女自然当陛下是明君，仿制民女查与不查，陛下心若早已如明镜。民女一无所有，唯有心诚。心诚？你是赤子还是狼子啊？赤子为弓，锐而不拔；狼子为剑，锐而破竹。两仪相生，皆为陛下的子民。郑源一案非你之过，不过这密函也别再提了。谢陛下。李氏和武氏不和，圣上拿到密函后，很可能会认为是武氏在借机构陷度量，不会轻易下定论。况且，度量在李氏也是根深叶茂，仅凭一封密函，我们还扳不倒他。那怎么办？你这功夫不是白费了吗？不会白费，我自证的清白，圣迹也是圣上给的。在圣上眼里，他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是一颗只忠于他的棋子。而我们只要设法让刑部得知度量龙吟场的所在，再结合这封密函，就能在圣上心中埋下怀疑他的种子，这就够了。你虽懂得一些相面一心之术，但以后别再拿什么窥梦之说来欺君了，明白吗？是。有些病可不止心病这么简单。复古之居，国之顽疾。陛下，如有用得到平安的，平安愿为陛下分忧。不急，慢慢来吧。谢陛下隆恩。接到密报，东郊10里外有人私容官银。去那儿！跟我走！老大，有捕手！老大，有捕手！有捕手！什么？哎呦，官爷，你怎么来了？让开！你们这容银厂来历不明，我们要查封此处，带走。没想到海一平竟然横插一刀，帮了叶平安。刑部查抄容银厂着实蹊跷，所幸那批银子已经处理好，损失个容银厂也算不得大事。牢里那些人，义父放心，他们绝对不敢乱说。您觉得幕后之人是谁？此事怕是与梅党有关。一切都准备好了，麻烦归叔了。
你们就守在这里，等于入网了。这个度娘搞了通花里胡哨的把戏，想除掉叶平安，可他还是活下来了。此前是我低估了他，他卷入郑源案，肯定不是巧合。你查过他吗？已经查过了，却并未查出他的来历。更奇怪的是，我也查了他的姑母，此人混迹于下九流，并未入任何宗籍。那就对了，我估计啊，他也就是个被人收养的孤儿，查不出什么来历，正常。近些日子，来历不明的人未免也太多了。一个他，一个郑元府的侍女，肯定不简单。行了，每日思来想去的，你累不累呀？司城，出大事了！本营名人云底胜夺的8万军饷，在官道上失踪了。什么？时辰到了。小娘子，你别过来！喝一杯。别动！幸亏遇见了娘子，要不然这大晚上的奴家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哼，果真是个伶俐人，这么快就识破了我。人在恐惧的时候，手会发抖，可你没有。你是度量的人。剑夫子啊，听听多好笑。他说我是度量的人。郑源与我有旧怨，他被杀前几日，我派剑夫子一直在他府外蹲守，伺机寻找复仇的机会。直到他被杀当日，你的身影出现在郑府。随后郑源府上便发生了种种变故，你猜会不会有人认为，这原本就是你布好的局呢？你的猜想很大胆，哪有你以身饲虎大胆？他本应该死在我手上，都被你抢了先。为什么想他死？你为什么想他死？你来找我，无非是想与我合作。既然要与我合作，又何必多番试探？你说的对，所以你还不赶快告诉人家，你这心里都想些什么呢？我不管你什么来历，找我合作却不听我的，那我根本不需要你。从哪儿来，回哪儿去吧。我在万国乡那些公子哥身上，可能打听到不少消息。通泉，御史案，现在开始，我们可以一起做很多事。那我可要领教一下你的本事了，万莫让我失望。
袁司城来了，是不是好奇怎么我也在这儿？立功近来颇得圣心，圣上重视军饷案，让立功前来协同办案，不足为奇。谁有那么大能耐，连军饷都敢动？我看是家贼难防，有人监守自盗，不如先把押送军饷的人用刑招待一番。立功刀尖对内的功夫，向来是一流的。我还有个功夫，就是鼻子灵。谁身上有问题，我一准能闻出来。那你来闻闻我。有酒香、檀香、薄荷香，却没有女人香。你就是押运官？是。军饷失踪之前发生过什么可疑的事情没有？一路过来，倒没什么可疑的，只是在途经通泉县时，听到县里的小孩都在传唱一首童谣。什么童谣？月路行，多冤魂，御史遇百鬼，迷雾葬此生，夜问此中客，无人愿点灯。通泉县，这个地方听起来有点耳熟啊。通泉县，此地离圣都并不算远。10几年前，就是在此地发生了惨绝人寰的御史案，主犯正是当年的监察御史于谦。经查，前监察御史于谦贪赃枉法，纵火杀人，人证物证俱全，杀了他！罪大恶极。今判于谦及家眷共37口，斩刑。行刑！那个于谦可谓是臭名远扬啊！他为了抹除奸淫民女的罪证，杀了不少人灭口。我们也从童谣想到了御史案，就找当地人来问，他们都说，那于谦被满门抄斩后就成了恶鬼，驱使被他烧死的女子冤魂，飘荡在山间害人。巧了，军饷途经此处，此处便闹鬼。依我看，怕是有人想借御史案来故弄玄虚。这军饷消失跟鬼怪之说又有什么关系？我们亥时行至此地，山中忽然起了大雾。速度快点！这雾怎么越来越大了？不会真的跟那童谣说的一样吧？不要相信那些无稽之谈，都给我打起精神来！继续走。把火把举起来！我们不知怎么回事就晕倒了。我们醒来的时候，军饷连头押运车都不见了。这还真是鬼啊！再提鬼字，我割了你的舌头！押运队在亥时昏迷，寅时左右醒来，这中间不过几个时辰，所以贼人肯定还来不及抹去痕迹。顺着车辙往前搜。平安，平安，他是谁？是故人，和我们一样。放轻松点儿，你们很快就会熟悉我的。想不到兜兜转转这么多年，
还能在圣都遇到御史案的同命人。日后霓裳就是自己人了，他将参与到我们的行动。那你们跟我讲讲，是如何相遇的？你不过是听人说在吴乡见过那蝴蝶吊坠，我们就巴巴的跑过来，万一他是湖州的呢？一丝希望都不能放过。那女孩若活着，我们兴许能从她身上找到证据。太白县女主唱，这大街小巷都传遍了，好些人都说了，太白星啊，那位太后。采莲，走那边。快走！就是那个蝴蝶吊坠。认的这块玉，你与我们可以算作故人，御史案的故人。我们相遇之后，决定要在圣都等待时机，直到圣上登基。圣上决心革除贪渎，我们觉得机会终于来了。只有借助更大的力量，才能让度量和郑渊这些恶人受到真正的惩处。至于后来发生的事情，你都猜到了。军饷失踪也是我们计划中的一环。度量本就贪污了部分军饷，正好引风吹火，让火烧到他身上。那你再讲讲，是如何将军饷从押运队里偷出来的？官道离上一个驿站太远，若想今日将所有军饷送到圣都，押运队昨夜就得赶路。这几日山间闭气大雾，碎天使。采莲熟悉山中的风势，他将迷烟混进雾里，押运队很快被迷晕。我们的人藏在山中，不会被任何人发现。这就是诡异。下三滥的招，点了迷烟混在雾里，这群蠢货还大喊大叫，越是激动，吸入的迷烟就越多。倘若没有童谣，让他们先乱了心智，他们也不会自乱阵脚。我倒是觉得此招甚妙。还等什么？搜山，任何可疑的地方都不要放过。是。慢着，此处的压痕也不对劲。押运车上满载着军饷，为何这压痕如此之浅？也许他们是分批转走。我只是不想让立功扑一场空。不在山里，还能在哪儿？这么短的时间，如果是我，不运进山里，倒是还有一个更简单的办法。石御史，咱们还往山上追吗？他说的不是没有道理。万一他是对的，这份大功不能被他独抢。跟上，看看他想干什么。是。你们没有把军饷运进山？山路的压痕难以掩盖，带着那么重的军饷也跑不远。况且，来查案的人里，有一个十分棘手。谁？袁绍成。军饷失踪，大理寺一定会介入此案。芒沟，圣都最贫困的地方，许多没入贱籍的人没有了主家，又遭人轻视，就聚集在了这里。他们的子孙后代也都是贱民。袁绍成是他们当中唯一一个脱了贱籍以后成功当上了官的。这个袁绍成可真不简单。哦，对了，我听齐君山的手下说，齐君山突然将义泰赌坊分给了袁绍成。看来袁绍成攀附上度量之后，收获不小啊！齐君山手中的饼被袁绍成啃了一口，怕是不会甘心啊。你跟袁绍成交过手，你觉得他这个人到底怎么样？心够狠，城府够深，他的手腕非常人所能及。他才
才是我们在军饷案中最大的禁地。所以我们听平安的将军饷藏进了河道。那他会不会也想到了这一点？把军饷倒进河里，真亏你想得出来。反其道而行之，将军饷藏在河里，这才是最安全的。文宇，你把船夫召来，让所有人沿河仔细搜查。是。往仔细点儿，这边还有这边。外人都说你不依附李氏，也不依附武氏，可人就像这水流，变化无常。我很好奇，你如今是姓李，还是姓武啊？侍御史变了吗？我是靠圣上提携才有如今的地位，我为圣上披肝沥血，当然只忠于圣上。堂堂副相都因你而死于狱中，你在士族眼中就是一条令人瑟瑟发抖的豺狼。袁嗣成是聪明人，那你觉得，在圣上心中更看重什么？侍御史，河道里好像有东西，快！侍御史，你看那。你们赶快下去帮忙，随袁嗣成的人一起下去打捞，发现军饷有重赏。是，跟我走。侍御史，没有发现军饷，河底反光的都是淤泥。船夫，这河里的淤泥为何会反光？官爷，我们经常在河里跑船，这条河的上游有矿，所以河中有这等景观并不稀奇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我怎么就信了你的邪？在这里浪费这么长时间，足够他们跑得没影影了。袁绍成，我现在怀疑你跟他们是一伙的。侍御史，慎言。儒学巡洋也不过如此，这案子袁嗣成还是站远点，当心水湿了你的鞋。所有人给我进山，别在这里浪费时间。是。我去打探过了，现在负责军饷案的，除了袁绍成，还有酷吏厉俊。厉俊为了往上爬，可以出卖任何人，他可是条疯狗。之前你让我们在淤泥上撒云母的时候，我还在想，为什么要这么麻烦？原来你是故意要让袁绍成栽跟头，这样他就不会一直盯着那条河道了。还有，如今战事虽歇，但仍要抓紧时间，尽快完成计划，让朝廷收回军饷。如果真将军饷藏进山里，反而不好办了，所以只能另寻他法。丹仙，你会不会觉得我让霓裳这种我们还不熟悉的人参与计划不够慎重？一开始我确实这么想，不过我跟你不也是从不熟悉到亲如家人吗？这些年我们三人历经风雨，但谁也没想过放弃。平安，你放心，做事若瞻前顾后，不能杀伐决断，事难成。你以身入局，甘冒生死之险，我陆丹心愿做你手中最好用的刀。这块肉也太大了，我要不了那么多，再切一半吧。好。我是想要你切一块大的，一块小的，我要小的那一块。好。哎，这块小是小了，但部位又没那块好啊。切这儿，这儿看着挺好，这块吧。哎呦，哎，你这
什么态度啊？你还做不做生意啊？老板，这块肉我要了。他要了。包好了，送过去。好嘞。黑子，看摊啊！还是你这个瘟神好使啊，什么凡人精都能被你吓跑。东江那边怎么样了？今夜要起大雾，是把军饷转移出来的最佳时机。但是河道那边目前还是有人在守着。谁的人？袁绍成。丽君入山搜查了，但不知道为什么袁绍成却没去。行，我来想办法。拿着，走了。干什么？别碰我黑仔！采莲姑娘，给我来一斤肉。好啊，70万。涨那么多？这盐价都飞涨了，我这猪肉还不能涨？你买不买？不买别挡着我做生意。买。这块够吗？行。今天谁惹着你了？火气这么大。你别管。喏。行啊。采猪姑娘。什么猪？呸！哪天我非毒死你跟袁守诚！姑母，你是？真没想到，你这医馆的陈设还挺别致，就是和四周相邻的铺面有些格格不入。久闻叶心怡医术过人，我今日来就是想让你替我也瞧瞧。那你这边请。你有何症状？没有症状。没有症状，为何求医？你的名号如今在圣都之内无人不晓，我就是好奇，你究竟有什么非同寻常的手段？我懂了，这就给你备药。这是什么？你喝了便知。这药酒除了口感粗粝，我没尝出什么特别之处。我这可是对症下药，何以解忧，唯有杜康。好，此方甚妙。深得我心。叶心怡果然名不虚传。圣上口谕：军饷一案迟迟无进展，朕心不悦，今敕封新一叶平安为掌心使，有协从办案、便宜行事之权。以医心之术，多多治病。民女，臣谢主隆恩。起来吧。原来是圣上跟前起草诏敕的武舍人，刚才唐突了，还望见谅。你是如何得知我身份的？能为圣上传旨，又如此气度的圣都贵女，唯有一人。只是我也没想到，刚才武舍人竟如此爽快地喝下我那杯粗酒。我没有喝不惯的酒，粗酒也好，佳酿也罢，有多少价值，在于为我斟酒的人。
我对你真的是越来越感兴趣了。袁思成还是先对案子上点心吧。侍御史在那边忙着搜山，你却不慌不忙地待在河道边，就不怕功劳旁落他人啊？我倒是想听听这新官上任的长新使有什么见解呀？既然他们将军饷藏进山里，是如果。好，是如果。如果劫军饷的人将他们藏进山里，那随时都有可能被山中的百姓发现。那可是8万军饷，可不是随便就能藏在几片树叶子底下的。既然想藏得隐蔽，那就得事先挖好藏银处，这可不是一个小工程，需要的人手也少不了。我当然是有了线索才来见你袁思成啊。我跑了趟黑市，打探到前段日子有人雇了一批石匠进了你前面那座山，到现在还没出来。什么人雇的石匠？黑市的规矩，只闻银钱声，莫问求是人。不过我打点了黑市的衙人，让他标出了石匠们可能藏匿的地点。石匠们进山这么久，一定会留下线索。我们只要顺藤摸瓜即可。你人还挺好的，有了线索还给我。新官上任，不能负了圣上的隆恩啊！只可惜我两手空空，只得倚仗袁思成你费心结案了。若是等到论功行赏那日，还请袁思成别忘了在功劳簿上也给我添上一笔。你这功夫没白费，谢谢。别客气。走。文宇，将这个交给厉俊。是。走。怎么，不跟他们一起去啊？搜山这会儿这么累，我还是好好的待在官道边上吧。说不定什么时候人家想通了，把军饷就拉回来了呢。行，那就不耽误你了，祝你好运。嗯。义父，掌心使是叶平安。叶平安现在连军饷案都能跟着掺和了，也不知圣上何意，竟会任用这种被人唾弃的微贱小民。近来我诸事不顺，似乎都与叶平安有关。看来我从前是下瞧他了。义父，要不我们来个干脆的，我派几个人除掉他。郑源死了，又是军饷失踪，库里们都盯着，在风口浪尖杀人，容易引火上身。继续盯着，看看他除了查案，还跟哪些人有来往。他的背后恐怕是没党。要饭，要饭！可怜可怜我这个孤苦伶仃的瞎老头吧！大老爷，大老爷，可怜可怜我吧！土好啊，有土就能长庄稼，有庄稼吃，人就饿不死，饿不死就能干活，这就是我想要的。好，哎，他猜错了，他错了应该怎么办呢？罚他去举水桶，不够2个时辰不许放。对。
愣着干什么？快去！这是冯家的大公子，回头给他找一个能捞油水的闲差，这个赏你了。谢郎主，快点。另外一个呢，给他送到县广平那儿去调教。跟着县将军在羽林军可少不得吃苦啊。年轻人吃点苦好，过会易折。是。哎，我听说圣都风风雨雨的传说一个能看见梦的女人。没错，她搅进这浑水里，却凭窥梦之术讨了圣上欢心，躲过一劫。同样是梦，傅生君栽了跟头，她却得道了。你真以为傅生君栽跟头和他得道是因为梦啊？啊！恩师，有事啊？哎呦，恩师啊，这军饷一事，恩师怎么看？现在每双眼睛都盯着军饷。是的。这件事呢，打先锋的是酷吏和大理寺。你等着看啊，事过之后一定会有人升官，有人遭殃。这军饷关乎民生边防，就怕有人为了要功劳，贪功冒进呢。你不用着急，如今战事暂歇，这军饷丢失几日，说不定能发挥更大的作用。武也好，礼也罢，都是士族出身，有的时候休养生息不一定是坏事。那就放任不管吗？还请恩师赐教。你记住一句话，有的时候无为才是进。有些人着急，急就容易错。等着瞧吧。找了半天，军饷有什么新消息？暂时还没有。义父，这袁绍成能信吗？他能把把柄交在我手上，就是图权，有所图的人都好对付。胳膊扭不过大腿这个道理，他还是懂的。那当然。眼下当务之急就是盯紧袁绍成，等他一找到军饷，我就能上报立功。小心埋伏！机关越多，说明我们走对了。接着搜。是。试试，前面押运车的压痕又被分成了3条，咱们走哪条？试试。袁嗣成送来的地图。别跟着压痕了，山里这几处地方挨个搜。是。袁绍成再不离开河道，时间就来不及了。我带人去河道把袁绍成引开，你可别冲动。平安，你打算怎么做？他不是跟度量一条船吗？那就把这条船砸沉。度量为人贪婪，既贪功又贪财，而齐君山则是个急性子，争强好胜，对袁绍成早有不满。咱们从齐君山下手，让他发现袁绍成有私藏军饷的嫌疑，放狗去咬狗。讨厌，快点儿啊！大哥，你看这，喝了不少啊。
世宗军饷由袁氏觅得，私藏一态度方，有迹可查。谁给的？啊？这我也不知道啊。你要是再贪杯误事，我把你嘴缝上。知道。大哥，不过这袁绍成最近很受郎主青睐。谁敢觊觎我齐君山的东西，我一定送他入土。说到做到，我们最讲诚信了，对吧？对。叫上人，抓老手。老大，搜到了军饷。四成，我弄了些吃的，吃点吧。什么事这么好笑啊？没。你从上次打猎回来之后，一个人没事儿就傻乐，是看上哪家姑娘了吧？上次打猎时，我在林中竟然看到一个女子在驯鹰。后来回到城里，我在猪肉摊又遇见她了，我就经常去她那买肉。怎么，你也想当条猪五花，让她给你提油？四成，你也会开玩笑了。这事我一直想跟你说，但是我怕我不同意。我的命是你救下来的，你说我以后也算袁家人，袁家人不能被人欺负，不能做孬种，不能不齐心。你把我带进大理寺，给了我尊严。如果你不同意，我是不会。尊严不是我给你的，尊严是你给你自己的。你刚刚也说了，我们袁家人不做孬种。既然如此，你去跟那姑娘直接表明心意。她若是愿嫁，这门婚事，日后我做主了。四成，谢四成。好了，丽君那边查的怎么样了？啊，四成，四成，齐君山带人砸了我们的赌坊。什么？带上所有兄弟，立刻回去，通知古叔，芒沟也要提高警惕。是。撤！杜郎中，请你一叙。这种感觉难得体会一次了。不想吃苦的话，就说出来。军饷在哪儿？军饷，你为什么要问我？我再问你一遍，军饷藏在哪儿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不及时包扎的话，用不到1个时辰，你就会血尽而亡。你这样的人我太了解了，喝芒沟的水长大，吃别人剩下的残羹剩饭。就算这样，也得像老鼠一样拼命地活下来。但我生下来就是老虎，你这老鼠怎么跟虎斗？我一伸腿就能把你踩成一滩烂泥，你还没明白你惹的是什么人？我能让你生不如死！